这么说，钱司令临死之前一直在寻找这笔巨财。西方医学上管这种脱离实际的幻想行为叫做妄想症。哦，这裘庄宝藏可不是什么妄想。就像这样的顶级粉钻，是妄想吗？这裘庄的宝藏，我认为它一定是真的。就算是万贯家财，也早就被他的家人瓜分了吧？还能等着钱司令来找？没有瓜分，就在裘庄。钱司令这点个人爱好，王处长这么清楚？哈，我怎么会清楚？听说，都是听说的。当年在江湖上行走的时候，听过一些传闻嘛。裘老庄主在上海意外身亡，只留下一个不争气的大少爷，守着偌大的家产，坐吃山空，整天在庄子里找什么老爹留下来的巨财。结果还没找着，皇军就把杭州给占领了，他就扮什么忠臣烈士，疯疯癫癫的出城去了，早不知道在哪儿要饭了。所以我才觉得，就算裘庄真有什么宝藏，那个败家子儿肯定也没找着，一定还在裘庄里。白秘书，你看到刘中队的履历上，他多大岁数24岁。金处长问这个干嘛呀？这就对了，全合上了。合上了？什么合上了？他是说刘中队的身份和钱司令的死亡之谜对上。金处长，愿闻其详。这个事儿还是让李科长来说吧，反正我说什么话都没人相信。直截了当地说，刘中队刘克成就是杀死钱虎义的真凶。李科长，做这样的判断可要有真凭实据。我没有证据，只有推理。王处长要听吗？洗耳恭听。刘克成就是裘家的幼子，当年在天花板里逃出一命的小少爷。金处长刚刚也说了，那个天花板最多藏下一个半大的孩子。趴好了别动，不管遇到什么事，不许看，不许出声。刘克成的履历上年龄是24岁，正好跟10年前的年龄对得起来。光凭年龄相符，李科长、金处长，你们2位就推断刘克成是裘庄幼子。白秘书刚说过，刘克成的履历是假的，年龄靠不住。王处长应该知道，为了方便伪装者记忆和执行，虚构程度再高的履历也会有一定真实的成分。而且，经历、籍贯都容易作假，年龄却很难。这个信息又无关大局，一般都会根据真实的情况填写。刘中队的人大家也都见过，23、24岁的年龄是符合他的生理状态。好，其他证据呢？我说过，我没有证据，但只有他是裘家的小少爷，才能解释他与钱司令的关系，他对钱司令的态度。如果真是心腹爱将，自然应该在荣毅立功的职位上重用，而不会把他调入裘庄值守。这么做，只有一个目的，他要利用这个遗孤，找到裘庄主留下的宝藏。刘中队，李科长您好。而裘庄已成钱虎义的府邸，昔日的小少爷也只能与他合作，才有机会重返故园，寻找父亲的遗产。他们只是相互利用的狼和狈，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钱司令会对觉察到刘中队身份疑点的白秘书那么恼怒。一旦刘中队遭到怀疑，查出他的真实身份应该不是太难的事。而裘庄本是司令部公产，一旦被人查出刘克成就是裘家的小少爷，裘庄的宝藏就轮不到钱虎义来查，甚至还会丧命。那钱司令为什么还让吴大队杀了这个小少爷呢？有2种可能，
一，是小少爷的身份已经被人发觉了，钱虎义为了在日本人面前保住秘密，只能杀人灭口。毕竟，保住自己的命，还是比找出宝藏要紧一点吧。你凭什么做出这样的判断呢？王处长，你别忘了，金处长收买了赵管家，让他去调查裘庄小少爷的下落。我相信这不用调查，赵管家是裘老庄主留下的老人，就算时过境迁，面目全非，对小少爷也还是有些印象的。也许只是一个习惯的动作，或是一道汤的味道。要认出一个长大的孩子，并不是难事。而且，金处长还说了，他给了赵管家一大笔钱之后，赵管家就告诉他，裘庄的小少爷已经找到了。说不定，他什么地方露出了马脚，被钱司令发现了。这时候钱虎义没有办法，只能杀人灭口，将两个人都除掉。所以两个人被迫联手，一起杀害钱司令，也就顺理成章了。精彩！李上校刚才说过，还有另外一个可能。还有另一种可能，就是钱虎义已经独自找到了宝藏的线索，裘家的小少爷已经失去利用价值。偏偏这个时候，白秘书又察觉到刘克成的履历上有蹊跷。为了杀人灭口，也为了少一人分赃，不如杀了他。也许这位一直留守裘庄的老管家，从来没有背叛过裘家，一直等待着这位小少爷回来保护他。既然钱虎义出尔反尔，动了杀心，他们也只能先下手为强了。这人为财死，鸟为食亡。钱司令看似一条好汉，可却死得一身的铜锈味儿啊！天下熙熙，谁不为财啊？我看呐，真正能视金钱如粪土的，也不过是顾少爷您这样含着金汤匙出生的贵人了吧？好了好了，不要内讧。王处长，我们个人身上的疑点都解释清楚了。这杀人真凶，还有钱司令的死因，李科长也都给你破译出来了。王处长，怎么样？是不是可以结案了？我们几个是不是都可以回家了？大开眼界，诸位高才实在令田香大开眼界。五位，你们都不能离开裘庄。真正的隔离审查从现在开始。隔离审查？对。因为你们5个人在1个小时以内就编出了一个天衣无缝的谎言，我现在总算明白了，你们在那艘密码船上是如何串供的。报告龙川大佐，你交给水下的任务已经全部完成，这5个人都是伪造证词、勾连串供的高手，绝对不能信任。龙川飞员，特务机关副机关长。金处长，幸会啊！在下就是大日本皇军派遣军驻上海陆军司令部特务机关副机关长龙川飞员。诸位慢慢享用吧。龙川大佐，我实在是不明白，这半夜3更的，王处长把我们所有人都押进裘庄，又是放火又是审讯的，还让我们破译什么杀害钱司令的真凶，我们也都配合了，也破译了，可为什么还要继续拘押，搞什么隔离审讯？您是顾上尉吧？杭州船王顾先生的千金，比我想象的还要年轻，还要迷人。
小梦，拂晓前的一场梦，多好的名字！可惜你这么一个家人，也上了密码船，甚至涉嫌杀害森田大佐。森田大佐的命案，王处长已经审结了。你们是玩命的，玩命的！真凶是苏联特务金圣贤。大佐，您还真是爱开玩笑。金处长，能否告知在下，要练成那样吐烟圈发密码的绝技，需要抽掉多少只血痂？您的肺部还健康吗？行了，各位都不要再打哑谜了。其实你们心里都很清楚，金圣贤并不是杀害森田大佐的真凶，他只是一个情报黑市、倒卖牟利的小人，也不是什么苏联的特务。王天香说的没错。你们每一个人都是伪造证词的一流高手，就这么坐着，抽着雪茄，吐着烟圈，声情并茂，一次又一次把一个无辜者推理成了杀人凶手，实在是漂亮。我详细的阅读了当夜你们的记录。5个人的证词配合的天衣无缝，谎言很少能有这么完美的。你们是怎么做到的？真的是心有灵犀吗？我苦思不得其解。幸亏了那封求庄的电报，让我想到了这个办法，请大家来求庄，再破一次钱虎义的命案，好让我从从容容地领略一番你们究竟是怎么串供的。一马不再用原本是情报界的业务常识，但今天审的不是森田之死，而是前司令的旧案。审讯者又是草莽出身的王天香，他对你们的把戏一窍不通，所以你们就放松了警惕，故伎重演，把诬陷金圣贤的那套招数又搬出来用了一遍，给什么钱虎义找了另外一个杀人真凶。可你们没想到，我在这儿从头至尾的欣赏了你们的表演。怎么说来着？那句中国的老话，聪明反被聪明误啊。大佐，如果你还是为了调查密码船上的案子，就该明白一个最清楚的逻辑。就算金圣贤不是凶手，也不意味着指认他的我们就是凶手。既然你详细查阅了证词，就应该了解，当时是金圣贤一力指控我们5人在先。你们5个人一起策划了这场谋杀。我们一则因为他确实可疑，二则也有自保心理。指认出他的作案嫌疑，也是合情合理。李上校，李科长，终于见到你了。我简直是日思夜想，辗转难眠啊！不过你别误会，只是因为听了太多关于你的传说，很是好奇。今天见了面，果然气质优雅，皮肤也很好。看来杭州的山水养人呐。你是个密码天才，而且是玩弄逻辑的高手。但这会儿我不想跟你玩什么逻辑游戏，我只想问你一点：按照你们的供词，那封电报确实是金圣贤发出来的，来诬陷你们5个人。
那为什么桂上峰张司令在接到那封电报之后，依然要派出自己贴身机要秘书上船呢？可见，发那封电报的人就在你们5个人中间。这个逻辑漏洞，天才也解释不了。不过诸位请放心，今天请大家来求庄，不是为了审什么钱虎一的命案，也不是来清查森田之死，他太蠢了。我只是想弄清一件事：你们当中到底谁是内奸？内奸？对，内奸。金处长跟着戴笠查了10几年内奸，对这个词不应该陌生吧？你是说我们5个人当中有内奸？这话从何说起？已经过了午夜了。今天是公元1941年6月22日，按照李科长在船上获译的那封德军密电，就在今天，德国人要对苏联人有所行动了。恭喜大家，这份生死攸关的情报成功地传递出去了。只可惜呀，螳螂捕蝉，黄雀在后。情报是传递出去了，但传递情报的人被我方的黄雀嗅到了风声，所以你们这条情报线暴露，而且还暴露了自己的身份——中共的高级间谍老鬼。唉，遗憾的是，黄雀没有掌握足够的信息，但是他可以确定一点：情报是在船停靠当天传递出去的。能够接触到这份情报内容的专家，在船上已被三井杀掉大半，金圣贤也被羁押，剩下为数不多的人当中，也包括你们5个人，就有一位是中共的特务老鬼。诸位，欢迎来到酋章这间地狱，捉鬼。根据你们在船上破译的军报，德军很可能在最近几天就要攻占苏联。德军的加密手段直接关系到战争的全局，这才比任何一个任务都更有价值。不管是金圣火还是李宁玉，至少今天他们2个还没有从根本上怀疑你，你暂时还是安全的。但假如试探者另有其人，你是否已经在他们眼中暴露了，我们还不得而知啊。先生，小梦的车被送回来了。情报处的人说，他是和金处长一起出去执行任务，是汪主席签发的手令。小梦去了那种地方，晚上不回来恐怕是常事了。您不必一直等到他回家，您才肯去休息吧？不，今夜是不同的。华盛顿的时间比我们晚了12个小时。如果我能在12小时之前不让他出这道门，就好了。怎么，先生？您的意思是，小梦她有危险？您在哪儿得到的消息啊？不必任何人告诉我，我是他父亲，我知道。
藏得再深的鬼，在强光底下，也该现形了吧？龙川大佐，这10几天里，我们5个已经受到太多的指控：偷窃密码机机密，杀害森田大佐，杀害前虎一司令，现在又是被指控为中共的内奸。无非就是只有我们几个接触情报的人活着下了船。可是别忘了，除了我们5个人，还有5位专家也知道情报的内容，他们也有嫌疑。李科长，你又在破译密码了。刚才你说要破译密码需要3个要件：代码、加密方式和收发机构。你方才是挑衅我，以便于掌握我的代码，也就是我获得了多少信息，进一步刺探出我的加密方式，也就是信息是如何传递的。有了这2个条件，你就可以成功的破译最后一项，收发机构，也就是我方潜入中共的那支黄雀。你不使用香水，这对于一个谍报人员来说是个好习惯。龙川大佐，你是在指控我，还是在侮辱我？都不是，在试探，相互试探。不过你过关了，因为你刚才的心跳，也就是我方潜入中共的那只黄雀，很正常。故弄玄虚是宫廷小丑的拿手好戏。你看，你又在挑衅我，你想激怒我，让我泄露更多的信息。哎，你刚才不是质问我，还有5位其他方面的专家也知道情报的内容，而且他们活着下了船，为什么我单单断定老鬼在你们5个人中间？愿闻其详。你们在座的5个人当中，每个人身上都有老鬼的疑点。而李科长，你身上的疑点最明显。我真是好奇，为什么你一定要求把所有的专家都集中到会议室来见证你破译2代密码机是否成功呢？你看，你不用香水，不戴首饰，这显示你并非一个图谋虚荣的女人。一旦破解失败，众目睽睽，你就连一点回旋的余地都没有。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你需要一个机会，来把情报泄露给所有的专家，而且经过森田的同意。这样等情报发出去，即使发现有人泄密了，他们也变成了你的替罪羊。李科长，干得漂亮。对于大佐，我只有一句话评价：妄想是人类所有烦恼的母亲。还有一句话，想象是人类所有进步的父亲。顾上尉，我说的对吗？哼，但是我还得告诉你，很不幸，你身上的疑点一点都不比李上校轻。没错，玉姐，不，李科长当众破译2代机时，我也在现场。
我当然有嫌疑啊。不，你的嫌疑是伪造了白秘书、吴大队长还有金处长知道情报内容的证词。你根本就没有破译二代恩尼格玛机。当然不是，李科长根本就没有接那封假密电，是我担心金处长打扰他的工作，所以就谎称他接收了那封假密电，直到他真的破解了二代恩尼格玛机，我才将那封假密电交还给金处长。当时白秘书和吴大队长也都在现场啊。撒谎！我没有，当时就是我们4个，一个都不少。当我看到金圣贤和三井关于这一段的供词的时候，我觉得好奇怪呀！伪造密电，这是足以受到内部惩罚的大罪。金生火和吴志国一向不和，而且得不到张司令的信任，他为什么偏偏要当着白小年和吴志国的面拆开那封假密电，把自己的把柄生生地塞给别人手里？那只能说明你的这段供词是假的。你这么做就是为了扩大知道情报人的范围，以证明5个人都有泄密的嫌疑。那就奇怪了，既然李科长已经把泄密的嫌疑人扩展到了所有的破译专家，那我又为何冒着被揭穿的风险，要硬扯上金处长、白秘书，还有吴大队长呢？也许因为老鬼要潜伏在剿总司令部里，早早晚晚泄密是会出现的，不如趁这个机会找一个替罪羊，这单买卖划算。能找出这么生硬的理由，龙川大佐，您费心了。怎么？您刚刚说话的时候，我的心跳变快了吗？聪明漂亮的女人的谎言被揭穿的时候，从来都不往心里去，因为她们习惯了。陈渊终于得雪，多谢了大佐。金处长现在说这话还为时过早啊！怎么呢？我一没有参加破解，二没有主动刺探情报，就算歪打正着猜中了密电的内容，那足以说明我没有窃密和泄密的主动企图。还有什么嫌疑吗？金处长身上最大的嫌疑之处就在于，你太不主动了。是吗？我一直弄不明白，在破解二代机的行动刚刚一开始，你就要坚决出局，将自己置身于事外。哎，我烟瘾犯了，想出去透透气儿。李科长，金某无能，就养正5年了。可万一李科长失手了呢？李科长就是失了手，我金某人也于事无补。作为机要处的主管，剿总司令部此次行动的负责人，居然对破解任务避之不及，这不是太可疑了吗？不瞒你说，密码机事关军部特级机密，鄙人害怕卸磨杀驴。然而一旦破解不成，金处长还是难逃一死。如果诸位还没有破解第2代恩尼格玛机，那这之中将会是诸位的丧钟。我们机要处3个人精诚一致，以自己的性命来赌这个局，您看够吗？没错，这话是我金某人说的，因为我相信李科长的能力，他绝不会失败。另外嘛，顾上尉的父亲是汪主席的座上宾，如果任务失败，
顾副会长又救爱女，也不得不搭救这剩下的2个。金处长既然如此信任你的下属，又已经做好万一失手有退路的准备，为什么还要伪造密电呢？除非从一开始你就断定这份情报非同小可，你原本是去催促李宁玉破译密电的。李科长，怎么还不动手？没有必要。没有必要。但是当他点出这是2代机加密的德军绝密情报的时候，你改主意了。这种复杂的算法肯定是德军的恩尼格玛。没有恩尼格玛机，单靠手工破译，别说2个小时，2年也算不出来。这个情报界最先进的机械加密技术，恐怕连破译天才李宁玉也不可能破解得出来。为了一份希望渺茫的情报，冒着暴露自己甚至被森田灭口的危险，太不值得了。李宁玉说的对，2代机加密的电文，人脑是不可能破译的。但是你对上级的忠诚，又促使你去争取着最后的一丝希望。凭借着对欧战形势以及对日德苏中4国战略关系的分析，你很快判断出这份情报应该是德国对苏联的军事行动有关，于是你就赌了一把。你炮制了一份假密电，把这个交给李明玉，你负责安保接近的，应该是顺理成章。这什么？破译的德军电文。万一破解不出来，李宁玉可以拿他交差，但是你又知道李宁玉高傲，是绝不会拿假密电来保命的。他可是李宁玉啊，他这样的人，你要他拿假密电逃命？照大佐这么分析，我这么做还有什么用处？如果破解不出来，那么那份假密电只是一个提示，可以引导李宁玉的思路。如果破解出来了，那你就可以不露痕迹的掌握真实情报的内容。我是不是猜得8、9不离10，对吗？金处长也是天才，猜测人心的天才。金处长，运筹帷幄，决胜千里。金处长真不愧曾是戴笠手下最器重的人呢，出手不出面，真是个欧名啊。舌头虽软，断人生死。莎士比亚这句台词，我好像今天才品出味道来。龙山大佐，您就别费心思在我身上找疑点了。我在破译完成之后才上传的，再加上您刚刚亲口都说了，顾上尉捏造了我和吴大队也知道情报内容的证词，所以从头到尾我根本就没有机会接触到情报，更不可能是您说的什么老鬼。说得好，白秘书。就时间而言，你没有可能窃密。但是如果情报是你发出去的，这就说明老鬼是2个人，一个是你，一个就是吴大队长。吴大队长，裘庄那份电报是你发的。この発信機利用して极度专业的杀人手法，极度挑战体力和应变的藏身方式，这整条船上
只有你吴大队长做得到。也不过就杀个人，藏天花板嘛。在座除了2个女人，任何男人都做得到。我们先不纠缠这个问题。如果，只是如果，情报是你发出去的，你就知道这份电报一旦到了司令部，就一定会落到张司令最信任的机要秘书，也就是白秘书手上。也许这是你们发的一个暗号呢。向你的同志发出了警报，船上有一封非常重要的情报要传递出去，但是你无法保证自己能够活着下船，于是白秘书就上船了，而且是在密电刚刚破译出来，就迫不及待地赶来了。怎么是他？昨天的电文里，你到底写了什么？你们当中只要有1个人能够活着离开这里，就能保证情报的传递，而吴大队长一定会拼命保护他这位同事平安地下船。精诚团结，合作无间。日本共产党比起贵党同志的作风，差得太远了。一派胡言。一派胡言，是吗？平心而论，我的分析，你们是不是每个人心中的疑点都已经找到了各自的答案？我是不遗余力的试图救你，你倒也是不遗余力的多次想害我金某。但请记住，一处一错是动机问题，多处一错是技术问题。我只想知道，电文里“球庄”是什么意思？这“球庄”二字，大概就是吴大队长对张司令念的一道紧箍咒，简直是无稽之谈。给司令部的电报发了吗？放心，张司令他一定得来。诸位都辛劳了大半夜了，也都累了。疲劳审讯这种低级伎俩，鄙人不屑使用。王处长，房间准备好了吗？啊，报告大佐，房间都准备好了，5位的行李也都安顿好了。好极了，那大家就回去吧，好好休息。也许一觉醒来，突然想起了某个疑点，你们来找我举发，我们就揪出老鬼。我向你们保证，只要找到老鬼，剩下的人都平安。不然的话，如果7天过去了还没有找到老鬼，所有人都得死。领教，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老鬼！别以为这里是密码船，是你们的机要处，只要咬紧牙关就可以有惊无险。记住，这里是球庄，是你们的法庭，你们的监狱，你们的刑场。不要抱任何幻想能够活着离开这里。也许早些求死是种解脱。
诸位晚安，做个好梦。Just I'm in Paris.